各位好，我是长工。今天主要是介绍这个五色鸟。五色鸟是一个很普遍的，在台湾非常的普遍啊，从南到北都有它的踪迹。那五色鸟它主要是哪5种颜色呢？红、蓝、黄、绿、黑啊。红、蓝、黄、绿、黑，主要是这几个颜色。那这个名字是比较好记的啊。今天主要是要介绍这一只五色鸟。这一只有什么特别呢？它是在这个植物园啊，2009年在植物园拍的。那这个鸟给我一个非常好的印象啦，一方面我觉得非常的感谢它，另外一方面就觉得很佩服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筑的巢的位置啊，大概是在3米的高度啊，也不会太高，也不会太低。太低的话，我们也看过1-2米的那个巢位，因为受的干扰比较大，然后还可能到最后就弃巢了，或者是被破坏了啊。3米啊，我们稍微抬头就可以看到，而且它这个有一个小小的斜度就向着你，所以拍起来非常的好拍，而且看起来很漂亮啊。另外一个我觉得非常佩服它是这样的，因为这个巢，你看这个巢，这旁边这个纤维这么厚，这么长啊，可见就是它在凿的时候，这个树是相当的硬的。这棵树还没有完全枯，它是半枯啊。我们一般看那个五色鸟的巢，它都是这个口是平滑的，就比较就树大概都枯了以后，它凿起来稍微容易一点。但是这一棵树啊不一样，所以觉得这只的五色鸟非常值得敬佩。那这一只鸟是在什么地方呢？这是台北植物园，这里是这个历史博物馆。从这里过来，这荷花池这边有一个走道啊，走过去，这边有一个亭子啊，这个亭子当时应该就是这一棵树，因为这个我是站在这个亭子这边向这里拍，它高度大概是在这个地方。那现在这棵树它的巢是不是还在呀？我不晓得，因为已经10年了啊，如果有朋友到台北植物园去，你顺便可以看一看啊，看看这里这个荷花池边上这个小亭子旁边有这一棵树啊，这一棵树你看看是不是还在啊？还有没有一个五色鸟的巢洞在这里啊？如果有的话，你如果能让我知道，那就非常感谢啊。好，五色鸟它的巢，它不是就这一个洞啊，它不是就这么一个洞，它这是从那个亭子里面拍出来，这个亭子的一角这里还有看得到哈。然后这个洞啊，它的巢根据观察研究啊，它大概有30到40公分的深，
就从这里进去以后往底下啊，这个巢普通它在选择的时候啊，这上面多少都会有点遮，它有点斜度，然后它这个进去的角度啊，这个下方它会有一点点往上，就是下雨的时候那个雨水不会灌到里面去啊。网络上啊，如果你去 Google 一下这个五色鸟的巢啊，你就可以看到有很多这个五色鸟啊，它的巢位啊，类似这样子。这个是因为枯掉锯下来以后啊，把它当做一个给人家教育啊介绍用的啊。这个巢口在这里，这样进来这个口比较小，底下肚子比较大，这个高度大概有30到40公分，30到40公分。啊，像这个啊，这五色鸟的巢。那我们回到原来我们这里啊，它如果大概是这样子啊，它的巢大概是这样子，从这里进来，然后下来。刚刚这里啊，我说明一下，这里你看它的巢进口，它是往上，这个巢它不会直接这样往下这里凿进来，因为凿进来可能会进水，这里可能会进水，所以它这个是上再往下啊，这样往上再往下，它的巢是这样，非常的有意思。色鸟的名称啊，现在已经改了，叫做台湾拟啄木。拟啄木啊，为什么叫拟啄木呢？因为它是跟啄木鸟不一样的。啄木鸟啊，它平常就是啄木来觅食啊，它找这个枯枝里面的虫啊来觅食。然后等到繁殖期的时候，它就会挖一个洞啊，筑巢。
可是这个五色鸟，它平时它不会去啄木，它不是找树里面的虫来吃，它吃一些果实，吃一些昆虫啊。它觅食的时候不会啄木，它只有在繁殖的时候会啄木筑巢，所以这两者是不一样的。它这个五色鸟有点像啄木鸟，又不是啄木鸟，所以它是归在拟啄木鸟属。那前面加一个台湾两个字，就表示说它是台湾的特有种。这个是经过专家研究啊，李寿先教授啊，他多年研究五色鸟，他利用 DNA 的检测方法来认定这个五色鸟是台湾的特有种。因此现在这个五色鸟的正式名称啊，就叫做台湾拟啄木。但是这个五色鸟大家叫得很习惯了，而且这个容易记啊，这个名字简单好记，所以大家还是叫五色鸟啊，就像我们取的绰号一样啊。但是要记得它实际的正式名称叫做台湾拟啄木。